打病赛德克语是走过土地的印记，然后传承上面有一些断层这样。年轻人回来以后带动了，然后也不要忘本来。那我怎么办？我不会讲嘞。哎，你不要忘了你自己的根啊，你不要忘了你自己的族语，好像一把枪的 bang 打在心里面说，我到底怎么会这样？12月9日周日晚间8点。跟着大病去旅行。